穿衣戴帽不只是遮羞保暖，更是礼仪所系。男子加冠，女子及笄，是中国古代的成人礼。从古至今，帽子的花样千变万化。你可知宋代的乌纱帽为何翅子那么长？欧洲古时绅士的礼帽为何那么高？而中国人说的戴高帽为何不戴在头上，却戴在嘴上？如今各行各业都有自己的制服帽，又各自有哪些讲究？本期快乐汉语带你一起走进帽的世界。上课喽！欢迎欢迎大家来到快乐汉语，我是你们的班主任韩佳。这边呢是我们三位导师，我们的传道导师隋丽娟老师，欢迎您。我们的解惑导师程立中老师，欢迎您。还有我们今天的新朋友，我们的授业导师李雪梅老师，欢迎您。李老师是北京服装学院服饰艺术与工程学院的副院长，欢迎您。哎，一看这个李老师来了哈，就知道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字呢肯定是服饰有关的。来，有请我们的学员隆重登场。解读一下这个帽这个字哈，隋老师，我们今天这个帽是应该说至少是在说文解字当中都没有收录进去的。大家看到的第一个上边呢是一个像几字一样的，那是真正意义的帽，而中间那两横有可能是帽的一种装饰，它就读帽啊。然后后边呢到金文的时候，这个帽呢更加有了一种具象的一种表达，上边依然是帽，而下边呢那个是一个目，也就是我们的两个眼睛，它告诉你呢帽是戴在你的眼睛之上的。到战国的时候的楚文字，我们似乎呢看到了帽还在变化，旁边呢加了一些帽的这样的一个材质，也就是当时的绝大多数是丝织品的这样的一个制品。这是到战国楚文字的时候，这个字呢有了金字边，演化成这样的一个字，应该是大约在唐朝前后，而在这之前这个字就已经出现了，大约在两汉末期的时候，在《陌上桑》里就提到了这样的一个帽字，脱帽着翘头。这个脱帽的摘掉帽子以后，少年的头上的发髻上是有一个翘头的，它是用一个丝绸把它固定上，所以脱帽见翘头。但那时候呢帽子呢用的不广泛，到唐朝的时候帽子逐渐的普遍起来。来，我们来聊聊各自国家的帽子吧。我在中国，陕北地区的男性会用白毛巾围在头上做帽子。哎，没错。然后另外在新疆维吾尔族，他们那边用一种朵帕的帽子，好像是上面图案都是花卉。嗯，维族人好像是在每年的新年的时候都要戴顶新帽子，应该是表达对来年丰收的美好意愿。是的，维族的这个帽子哈，有的会很漂亮，尤其我们现在舞台上更是这个五颜六色、五彩缤纷的啊。大卫呢？就是大家说起俄式的帽子，第一想到的是什么呢？可能就是想到的是俄式的冬帽子，就是有那个耳垂的那种。对，把耳朵护起来的那种。对，因为这个时候冬天的时候穿这个帽子，耳朵也特别暖和。哦，我们那边比较著名的是一种用那个小麻野子编制的帽子，也是差不多这样的。但是特点是什么？它会有，布置绒花，还是有各种各样的羽毛。但是特点是什么？女人不能戴，只有男人能戴。为什么呢？为什么欺负我们女人啊？这个有什么讲究吗，艾琳？也不是，因为那时候女人还是要戴围巾。哦，戴围巾，简单戴的那种。随心呢？刚才赵院也提到了哈，像维吾尔族有自己的民族的帽子，因为我也是满族人嘛，我们也有自己的帽子。
满洲女子的这个旗头。其实好多人觉得旗头是一个帽子，但其实并不是。旗头呢，在清早期和中期的时候呢，其实就是满族女子的这个长发，她把长发呢盘成发髻在头上，形成这样的这个装饰。那得多长啊？对啊，所以说因为满人那个不遇到大的丧事是不准轻易落发的，所以他们的头发真的是很长。怪不得我最近看的这个《如懿传》里面哈，你看这个如懿跟这个皇上恩断义绝的时候，就把这个头发咔咔。如懿，这个随心意这么一说，大家可能知道，因为原来可能我们看那个宫廷剧都以为是戴了这个帽子在头上。其实是头发，对。在清朝晚清宫廷当中，不同的等级之间这种头饰的一种变化，在整个宫廷当中啊，它这个头饰呢，最高等级的就是在头饰上要带有着五种成分，一个呢就大家知道的花啊，第二个呢就是叫钿，就是金属饰品，第三个呢就是点翠。点翠呢，那就比较那个花样繁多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簪，插的那个簪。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呢，那就是珠宝。不同的等级用不同的东西。你要看到皇后，她一定是头上花团锦绣的。但是你要到低等的嫔啊，或者是这个常在呀、答应啊，他们的头饰就变得非常简单了。没错，嗯。刚才我们的同学们讲了很多这个各自国家的这个帽子的一个变迁和发展哈，那大家来写一下你对这个帽子的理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我们都竖起来看一下，其实有的是一个类型的写的哈，比如大卫的这个铁帽子，还有这个围帽，还有这个衣帽间哈，其实都在说这个帽子以及对这个帽子的喜爱程度。你看艾琳一说帽子就频频的点头。来跟我们说说。因为我觉得衣帽间是所有女人一个的梦想，那么我这个梦想其实已经实现了。然后除了我那些100多的高跟鞋，我现在也就是对这些帽子还是比较感兴趣，所以我就会买很多。我今天也戴了几个，就是这个是我最喜欢的一个帽子，因为是又是一种那个玛丽亚安托瓦内特的那个风格，然后我就是特别喜欢。然后有一句话是说，是高跟鞋是女人的灵魂，而帽子就是女人的执念。是哈，所以但是看出来艾琳的这个帽子基本上哈都是以这个装饰搭配美观为主的。我们来看看随心意的围帽。其实我这画了一点，可能画比较抽象啊，我就为什么写围帽，因为我觉得围帽特酷。一般武侠片大侠全都戴着那个帽子，然后他旁边有个纱巾，隐隐约约隐隐约约里面一张脸，然后一个箭出去他就断命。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古时候这帽子的一种作用吧，就让人有一种特别神秘的感觉。对，神秘莫测哈，一般这种都是高人才会戴这样的帽子。世外高人。还有大卫那个铁帽子啊，你这铁帽子一看就是铁的，结实。因为在这个汉语里好像有一个词叫做铁饭碗，它如果是一个铁帽子，你可能就是一直有这个职位，就是真穿不愁。 对，其实现在也是哈，现在有一个这个铁饭碗，有一个这个很好的一个职位是大家非常向往的。对，在这个清朝入关之前，由于这个八旗在分封的过程当中，分封了八个铁帽子王。这个八个铁帽子王的含义就是世袭罔替，世袭罔替，就是任何人不能够剥掉这八个王的王号。所以呢，就像铁帽子戴在头上一样。但是入关以后呢，由于各种各样的奖励，额外还有四个也是铁帽子王，所以到清朝入关以后，累加起来铁帽子王一共是12个。这个就不是真正意义的帽子了，它是爵位，是王爵。人们用铁帽子来形容，就是摘不下去的含义。摘不下去的。这个当中我要加一句，铁帽子在这个地方是特权，在那个特殊的历史条件下是可以有的，在现代社会法治进步的今天，没有任何特权，当然也就不会有任何人会有铁帽子。
李老师对于这个帽子的这个设计哈，背后的故事啊、文化可能更有研究哈。现在中国的年轻的帽饰设计师非常多，我今天就拿来了两顶我自己的学生，他今年秋冬的两个款式给大家展示一下。是贝雷帽，贝雷帽是最近两年非常流行的一个款式。它的外边呢有五只蝙蝠，五福是中国一个非常吉祥的一个图案。五福临门。五福临门。朵朵这顶帽子呢，特别用俗语说就有点像西瓜帽，其实它是六瓣帽，它的那个帽子呢是六个花瓣来组成的。这个帽子呢，它有一个灵感来源于小红帽，所以朵朵戴这个非常合适。好的，谢谢李老师给我们的分享。其实刚才哈，你看你们俩在这个戴这个帽子的时候，大家就发现哈，其实这个艾琳呢更适合戴这个贝雷帽，朵朵呢更适合戴这个跟小红帽一样的这个帽子。就是在选帽子的时候会选择什么样的适合自己呢？随心意。我觉得我特别适合棒球帽。棒球帽。左右的那一系列展示一下，它都是棒球帽。哦，那说明左右也是觉得自己适合棒球帽。特别喜欢帽子，有的很多，特别的多。阿皮卡丘也是啊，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啊，因为我个人我最喜欢穿的是绿色，就比如说是这个颜色的一个帽子，快戴上吧。但是我发现，因为我偶尔会穿这个颜色，然后拍一个照片，很多人都说左右你不能戴这个帽子，你不能戴这个帽子。但是我想说，绿色怎么了？就特别陪我那个白白的皮肤啊。环保的颜色，对不对？环保，对，环保颜色。但是其实我觉得所有的棒球帽对于我来说上面都可以写三个字，叫做没洗头。真的，帽子真的对我来说它的功能就是我没洗头我戴一个帽子。这就是说实话，随心意都戴着帽子。我也跟你一样。没洗头。其实戴帽子和戴眼镜两个就是意思，像你说了，基本上女生从机场出来的时候没化妆，所以戴眼镜然后戴帽子，没洗头。我这个人的适合帽子还挺多的，像刚戴的渔夫帽，还有看得出来你的脸型适合很多帽子。但是有一种帽子特别不适合，就是泳帽。那个眼，丹凤眼，然后那个脸跟个鸭蛋一样。所以我建议，在这个化妆、整容术还有 P 图成灾的时代里，我们男女相亲第一次就戴着泳帽，两个人坦诚相见，比谁更成。大卫呢？其实大家没有发现我特别喜欢戴帽子，没有，而且呢，我每次来快乐汉语的时候，一直都是戴着帽子来的，包括我现在也是戴着帽子，我的帽子是隐形的，假发。你说你现在戴着帽子，我只能说是我的帽子不是，头发是头发，我戴着帽子是隐形的。这个是什么帽子？这个就是孔子时代的帽子。那明明是锦衣卫。子曰：“时而时习之，不亦乐乎？”原来是这样戴的这个帽子，所以左右你看你的帽子又有一个新的戴法了。所以刚才你看李老师哈，他们其实都还蛮了解自己的哈。你给说一说我们在选帽子的时候要注意一些什么呢？我们的不同的人选择帽子是什么样的，跟人的身形跟服装的颜色是有关系的。帽子的这个体量感，我们要引入一个量感的这样一个词。其实它不是一个重量的问题，而是这个人的身高和他的体重给人的一个综合的视觉感觉。那如果你知道自己量感之后，你就要选择跟自己量感相近的帽子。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帽子头上的这部分，我们叫帽冠或者帽身，帽子头上戴的这部分的宽度一定要比你的脸宽。那么你的帽檐的宽度呢，千万不要超过你的肩膀。这几个原则掌握哈，就比较好选帽子了。有两位同学写的这个帽子哈，就是跟这个职业有关的。我们先来看看左右的这个厨师帽。左右这个呢，应该级别不是太高，是吗？站起来也不代表你这个级别就高了。那我们来看看赵院的这个。我的就是学位帽，我现在是本科大四，我在明年就迎来毕业典礼。在我高中的时候呢，我毕业典礼上，我跟校长特别激动的鞠躬，一鞠躬，
掉了，帽子掉了，然后整个特别尴尬。所以我希望我在学士毕业典礼的时候可以正常的、特别顺利的完成我的授予仪式。对，学士学位、硕士学位、博士学位，它都是不一样的哈。我们先来请这个导师跟我们说一说这个厨师帽和这个学位帽的这个讲究。学位帽啊，它是源于欧洲的一个学位授予的一种方式啊。其实它的起源比较早，但是到中国来呢，它相对比较晚。我们现在在整个高等教育当中，一般分成三个级别，就是学士、硕士和博士。作为这个学士帽呢，它呢是黑色的，然后那个流苏呢也是黑色的。啊、然后硕士的时候是黑顶的，然后那个流苏是蓝色的，到博士的时候就鲜艳一点，它那个就是红色的，红色 的， 对，红色的。刚才赵月讲了，说校长一定要拨流苏的，他是最高的学位的授予者，当他把你的流苏由右边拨到左边的时候，就意味着你原来是在校生，拨到这边的时候你就获得了学位，毕业了。啊、所以呢，这是一个非常荣上的。我们每一年在高校里有举行这个毕业典礼的时候，校长一定是从头至尾给大家播一遍的。对我们的学子来说是特别期待这样一个过程的哈，校长有可能这样辛苦一下也是值得的。来，李老师给我们再说说。厨师帽呢，其实是全世界的厨师基本上都是一种帽制，就是这个帽子的高低跟这个厨师的技术级别，他的职位高低是有关系的。因为其实学厨师也是非常难学的啊，一般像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酒店里的厨师长啊、行政主厨之类的，他们都会盖比较高的帽子，而且那个上面的这个褶皱也跟帽子高度是成正比的，帽子越高褶皱越多，然后中国有句话叫包子有肉有肉不在褶上，但是厨师帽正好相反，这个厨师的级别确实在褶上，就在褶上。你看朵朵戴的这个，先生们，先生们，欢迎乘坐快乐汉语红包公司，我们飞机马上要起飞了，七坐好，系好你们的安全带，我们准备好嘞。你看艾琳刚才早早已经戴在那边，而且我觉得你特别适合戴这个帽子，是一看就是什么职业。护士、医生、护士啊，一般护士是这样的一个帽子。对，就是因为我妈妈也是医生，然后我们经常看见的那种医生的帽子，就是那种圆筒性的。那么护士的话，就是一种羊尾形状的。实际上我们很多的帽子呢，都会有它的演变历史，最早由修道院里的修女呢来承担的。那么一直到了这个南丁格尔时代，我们才有了就是真正意义上的这种所谓的护士服装。一般来讲呢，它是从这种白袍的修女服改的，然后呢会有一个比较别致的帽子别在头上，这个当中既有你身份的一个标识呢，其实在当时也有比如梳头啊等等这样的一个表现。但是走到了今天我们发展之后呢，比如我们看到的护士服装也比原来的白色更丰富了，也有粉色的，看到会感觉到温馨，然后会给你一种安慰，让你感觉到平静的这样的一些一个感受。好的，来，我们接着看其他同学的。戴高帽子。哎，什么叫戴高帽子？朵朵。可以。就是戴高帽子，像那个大卫。大卫，你觉得你是戴高帽了吗？我是被朵朵戴了高帽子。赵院觉得呢？戴高帽就是朵朵，你刚解释的太对了。像你这样通识中国文学的人，简直普天下也没有几个，就是戴高帽子。哎，给朵朵戴了个高帽子，朵朵你感觉到了吗？喜欢吗？感觉到了。我就是这样子的，不用戴高帽子哦，本来就特别聪明。随心怎么理解？拍马屁，我是这么理解的，就是其实我本人不太喜欢给别人戴高帽，你就实话实说，实事求是，你这个东西你万一这个高帽没戴对，容易就被人踹了，是吧？我前两天见到随心一跟我说，赵院你真美，无论你多么胖，我就觉得这个人那我这就是戴高帽戴的实在戴太歪了，重点是大卫旁边实在是赵院胖，我当时觉得哎呀好好，这个人情商真高。大卫紧接了一句，人家赵院的是壮，这高。
高帽给我戴的，我无法接受。赵院，我只能说我很同情你，你碰到这俩，确实是啊。刚才说到这个戴高帽子跟这个拍马屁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到底要不要给人戴高帽子？看情况，有时候就你比如说想跟这个人做朋友，就是女生怎么要追男生，你就经常夸他，经常跟他戴高帽子，然后他肯定会喜欢你了。好有经验啊！就是啊，拍手的女生多，说明女生老用这一招。刚才大家呀、都讲了很多戴高帽的，其实真有一个故事，说有这么一个京官啊，准备到外府去做官了。临走之前的时候呢，去见他的老师，老师对他说了，说到外边去做官呢、会有好多的不容易，你要做好准备的。然后这个学生啊，就对老师说了，说我准备了100个高帽，然后呢，我和谁见面的时候，我就给他找一个合适的高帽戴上。老师生气了，老师说，我要求你们做事要公正正直。这个学生反过来对老师说了这样一句话，他说，老师，你说的非常对，老师，世间像你这样不喜欢戴高帽的人可真的没有几个。老师很赞同学生说的，说你这句话说的是有几分道理的。学生从老师家出来之后，然后见人就说了，说我准备了100个高帽，现在剩了99个。那这一个高帽戴给谁了呢？戴给老师了。刚才大家都说了戴高帽，孙老师也跟大家讲了，大家也都在说戴高帽拍马屁，实际上是这样。我问一下那个朵朵，我在说让你在这两句话当中选择，说你是一个心机女孩，和我说你是一个情商很高的女孩，你更喜欢哪个？我是更喜欢是第二个。哎，对，你还是喜欢夸你的。就是。对，这个戴高帽，刚才这个谁说？你说这个跟拍马屁之间有区别？区别于在于哪儿？我认为啊，拍马屁是往往不实事求是的、夸张的说你好，而一般的表扬人或者夸人或者戴高帽是实事求是的，这两者之间不同。那么我要跟大家讲，在日常生活当中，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优点，如果你老能发现他的优点，并且把这个心情表达出来，这样的交往是愉快的。所以并不能简单的说戴高帽和夸人就是不对的，但是把白的说成黑的那种夸人是不对的。所以西西，我跟你讲，今天人家说你长得白，那就是骗你的；说你长得帅，那就是夸你的；说你长得俊，那就是骗你的；说你长得有气质，那就是夸你的。找到你真实的那个好的地方。其实刚才我们都说到这个帽子哈，有的呢是为了美观，有的呢是体现职业。其实我们现在舞台上面经常看到这个帽子的功能性，知道是什么吗？变魔术。变魔术看见过吗？有会变的吗？对，有。我就会。你还会呢？我必须会。大卫戴上帽子帅不帅？不帅。所以可以看到，这是一个非常帅的帽子，戴到他的头上特别的帅，戴到我的头上就变成不是一个帽子，而是一个百宝箱。变，我看看里面能摸出什么。哎，好像感觉有些东西。哇，这个舞台上看到这个帽子的戏法哈，经常就是这么来的。好的，马上进入我们今天的来龙去脉。大家知道吗？这个帽子在我们古代啊有非常重要的作用。什么作用知道吗？皇帝和珠帘的那个帽子。身份。这个珠帘叫做流，如果走路七扭八弯就啪啪打脸，就对于它的也是一种约束。而且这个是水，有一句话叫做水至清则无鱼，人至察则无徒嘛。这个流会挡住皇上的视线，所以就告诉皇上有的时候要举大德涉小过，对大家的宽容度更高一点，要宽容一点。那张老师可不可以说这个帽子是古代的身份证？身份证，哎，我觉得可以这么说哈，有的帽子它确实是代表自己的这个身份，刚才说的社会地位哈。这个其实大家说了很多这个帽子的作用跟这个它的意义，其实帽子起源说起来会很早，就是我们这个原始人啊就会用一些兽皮或者是树叶盖在头上，就起到这样一些这个
避风沙或者是这个暴风雪的这样的一些个意义。早些年呢，其实我们更多的时候看到这种帽子的样式，可能在一些陶器的绘画当中会看到。《后汉书·渔夫志》当中就有云说：“上古衣毛而帽皮，就是用这个兽皮啊缝制的一些像帽子一样的东西戴在头上。”其实刚才我们通过老师的这个讲解哈，我们知道这个帽子其实在历史上面是有很重要的这个地位的。那你们知不知道这个帽子在古时候有很多种叫法？知道叫什么吗？在头上的有冠，我还听说过有冕。哦，我听说过一种，好像是在冕之下的，同样是佩礼服所戴的冠，叫做弁。这种弁好像是吉礼之服的时候配冕，然后通常之服配的是弁。这个发展史是不是李老师给我们讲一讲？那中国古代它的每一种帽子都有自己的名称，其实它演变也是很复杂的。那简单的来说吧，比如说冠，冠呢是。它是出现的非常早，最早的冠其实它很小，中国人是蓄发的，男子的发型发是不能剪的，所以蓄发就要把它扎成一个髻，这个髻就要有东西把它盖住，把它扎住，所以最早的是冠是来做这个事情的。但是慢慢的冠后来变化，形成一种这种礼服礼仪制度，那么它同时也表示了一个士大夫贵族阶层的这么一种威严。刚才那个也提到了这个冕冠，它在上古时期呢，其实它是皇帝和一些贵族高级的贵族和那个诸侯都是可以戴的，但是慢慢发展到后期呢，就变成只有皇帝可以戴了。它比方说我们大概讲一些这个这个檐呢，它是前圆后方，代表着天圆地方，然后它会稍稍下倾一点，稍稍下倾点意味着要关怀普罗大众啊。前面有挂的那个呢叫要流，三五七九，然后皇帝是最高的，是12流，然后其他人都要依次的去往下去走，下边的人是绝对不能往上去逾越的。刚才说的这个冠哈冕，其实我们经常能够听到，还有什么古代有关于这个帽子的叫法，你们知道吗？我画了一下。然后这个东西我最近听到了，网上有一个传言说是防止这个官员在上朝的时候左右交头接耳，所以给他这个帽子加长了。如果这样的话他就会打到他，对，打到他。你这个它的原型呢其实叫幞头，再往前推呢，其实就是刚才大家都说到的巾。巾应该是古代老百姓最早的一种软体的一种帽式，乌纱帽，那是乌纱帽的两个这个翅。据说赵匡胤为了就是说防止交头接耳，就把这两个垂的硬角变成了水平朝外，变得非常长。那为什么叫乌纱帽呢？因为从唐朝开始，这个幞头呢就用一种乌黑的这种纱罗来进行制作的，它有点半透明，又是黑色的，所以叫乌纱帽。那到了那个唐宋的时候呢，前面我们说到那个冠呢就越来越少了，那么官员们也会戴这些比较轻便的乌纱做的帽子，所以它就取代了之前的冠，变成了一个官帽。老师，我还没有去过英国，但是经常在电影里能够看到英国一个那个士兵，他们戴着特别高的那个帽子，然后他又厚又高，他为什么会戴这种帽子？是因为那边很冷吗？士兵戴高帽更多是表明这个战队呢英勇善战。原来你说英国戴帽，最早呢实际上是法国的军队戴帽子，会有威慑的作用。结果在滑铁卢的时候，英国呢这个把这个拿破仑给打败了，打败以后他们就戴了一个比法国更高的这个帽子，然后来表明我们比你还厉害。这个回去以后呢，这个英王就特许他们戴比法国这个皇家卫队还高的这种熊皮帽。这个帽子其实现在有200多年历史。到2011年的时候呢，开始不用这个熊皮做，用人造的这个皮子来做，因为更加的爱护动物跟环保。大家都知道，我们中国呢是一个礼仪之邦。其实从帽子上面，我们也彰显了这个礼仪之邦的这样一个特点。古人的时候呢，人们常常把这个帽子啊和自己的尊严、和自己的生存状况，甚至于和自己的头颅是联系在一起的。子路呢，大家都知道是孔子一个非常著名的学生，在《论语》当中经常会出现子曰、子路怎么怎么问。子路在临死之前用他最后的一点气力依然把冠呢正好，然后呢他才赴死，所以这个冠呢
正冠对于他来说意义比死的价值意义还要大。可见这个帽子的礼仪规范哈是非常有讲究的。那我们同学们对这方面有所了解吗？啊，其实在我的国家呀，这个文化应该是从1800年来了嘛，因为那个年代很多人都是特别喜欢戴帽子嘛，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就是自来水没有那么干干净净的，所以我们的头发是有点脏的啊。如果你在室内的话，因为如果你是戴帽子的话，我们就觉得有点不礼貌，而且因为帽子肯定也是有点脏脏的呀。觉得在电影院戴礼帽很不礼貌。遮挡后面人的视线了哈，这帽子太高了，戴礼貌不礼貌。刚才像那大卫戴的那个礼帽，那个高礼帽其实是英国的开明绅士的最经典的礼帽。那他们在不同的场合也有不同的帽子，比如说我们都知道电影里那卓别林那个小圆礼帽，其实它来源于什么呢？就是贵族那时候非常喜欢骑着马在森林里奔驰，但是经常这个大高帽夸就被树枝给挂掉了，所以他们就设计了一顶小圆礼帽，就是说它可以戴在头上，但是骑马的时候不会被树枝刮掉。给我们帽子在今天这样的一个社会当中，它会有一些个讲究。在这个欧洲很多国家呢，这种绅士当遇到熟人或遇到他人也都要脱帽打招呼来礼是这样一个礼节，但是也不一样。无论如何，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会看到主要的是什么时候戴帽，什么时候脱帽，这是他帽子礼仪当中最重要的内涵。所以在一般的情况下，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地方的风俗之后，要入乡随俗，而且如果戴帽的话，实际上就应该正衣冠，我觉得才是一个有礼貌、有素质的一种表现。那说到这个帽子的这个礼仪规范哈，在中国有关于一个帽子的非常重要的仪式，你们知道吗？男子的成人礼，20若冠30而立、40不惑、50而知天命等等。我当时了解到这个冠礼其实在古时候是特别重要的一个程序。这个男子20，冠而字，冠呢是给他戴帽，字呢是除了名以外还要给他一个字，那么实际上就表明戴冠之后呢就进入了成人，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娶妻生子，而且就要尽到责任。字是什么呢？就跟名不同的，那么实际上是这个人成长长大之后在社会上讲他的名字更加的高贵，不能随便叫，所以他无论从内心的心理还是从外人对他的尊重和看法上，他都应该更趋于成熟跟社会的责任担当。所以实际上这样的一个仪式感在我们古代是非常重要的。成人礼不只是加冠，老百姓只不过是在20岁的时候，他没有权去加冠，但是他会加金。然后有选定的人来进行加冠，也史加、再加、三加。第一个加的官呢是这个资部官，就是可以管人了。不是说光被别人训了。然后还有就是皮弁，这个皮弁就是服军役了。其实你要随时为国家去出征去打仗了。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说的爵弁，就是你可以参加祭祀了。参加祭祀其实就是可以参加国家大事了。老师，我有一个问题，就是男孩子新成人礼他们要举行冠礼，那么女孩子呢也要举行冠礼吗？在中国古代啊，男孩在20岁的时候要加冠的，女孩呢是15岁。在周礼当中说女子呢十有五及笄，就是加一个像簪子一样的东西，对，及笄。这个及呢有的时候写成另外一个那个既然的那个既，它是等于已经的意思。那么把女孩的小发辫呢解开之后，也把它盘起来，加上簪子，相当于女孩也进入成人了。所以呢，在中国古代的时候，男子20，女子15，就全都走向了成人的一种状况。你们主张办这个成人礼吗？觉得有必要吗？我的18岁成人礼是在高中举办的，是我们学校的传统，会给高三的学生立一个拱门，大家会跑过去，代表从学校走到了社会。另外，大家会集体给父母鞠躬，感谢父母的18年养育之恩。是学校举办的？对，全校人一起给父母鞠躬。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当年在毕业典礼的时候，18岁的时候做了一个微电影，叫做《我的18岁成人礼》，讲的就是我们把无偿献血作为我们第一次成人礼的礼物。
现在我和文勋还有何浩宇都加入了无偿献血宣传招募的志愿者队伍，参加了不少志愿者活动，也越来越能体会到这个活动的意义所在。我想我们的这个成人礼过得意义非凡。大卫呢？我们那边小孩刚生下来不久，最关键的一个日子就是40天，然后一周岁的时候就认为小孩子已经是彻底有了这个小孩子的样，然后到了18岁的时候他已经可以喝酒了，给小孩子允许喝一杯就是度数不高的酒。嗯，成人了可以喝点酒了啊，是你们那边的成人礼的一种方式。左右呢？如果我们想去从一个城市去一个另外的城市，我们都得开车，所以怎么说呢，我们就那个过16岁的时候我们会开一个开车照啊，驾照，驾照，对，其实每一个州都是不一样的，可能不一定都叫这个成人礼哈，但是各个国家对于适当的这个年龄段都会有一些仪式会举行。实际上，在今天的生活当中，很多事情都一定要有一个仪式感，比如说刚才赵燕说，我会有授学位的时候，把这个流苏播完之后，我的身份就变了。那在成人礼上也是一样，刚才我们讲到古代的官二字的这样一个。落冠礼其实都标明一个人成长变化的一个非常明显的标志。我觉得我们今天尤其是让你明确责任，明确身份，真正的让你知道应该担起什么责任的这样的一种仪式性的东西少了，所以我觉得哪怕我们没有传统的东西，自己给自己一个仪式，自己给自己一个明确，从此表明我长大了，我成熟了，我戴上这个帽子的时候，其实不是一个简单的帽子，而是顶的一个责任。确实是哈，这个仪式感在我们生活中非常重要。所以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别看你们投的只是一张票，那是你对我们同学们的一个认可。来，拿起你们的投票器。票才能决定谁是我们今天的优秀学员。好的，马上进入我们今天的随堂大测验。街帽大作战游戏规则，学员分成两组，在相隔一定距离内，一人扔帽，一人用头顶街帽，限时60秒内街帽数量最多组获得答题权，回答错误接受惩罚。谁来准备接帽子？接帽子，我们肯定男士哈，来男士，保持一定的距离啊，接帽子不能越走越近，一定要保持那样的距离。好，开始。哦，你想飞碟一样。我不动。你别动。你要输了吗？低一点，低一点，低一点。是个光头。越来越顺了，哎，再给你们几班长，我别帽子，帽子，帽子，快点，我丢了，我没事没事，哎，你的动作为什么这么猛？速度一下，干嘛呀？四点，我们看得出来他尽力了哈，只是这个其实要去接这个帽子的人不好掌握哈。对，四顶帽子，好的，来，我们蓝队准备开始。老师一定注意安全。哇，你太近了。他这是太近了，太近了，太近了。哎，你俩怎么回事？怎么这么厉害呢？被你说了。我不夸奖了，我不夸了。这么这么厉害，快快，越说越不。好好，快快快快。太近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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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近了。蛤蟆神功，蛤蟆神功。来，我们看一下。2、4、6、7，好，7顶帽子，那我们的蓝队获胜。哎呀，来我们的蓝队答题。三，对不对？三，错。来，红队继续。好，来准备60秒，开始。开始。哎，好，哎呦，太棒了。好。好，他穿高跟鞋。好 ，yes。你扶一下。
往前一点，慢点啊，好厉害、啊！哎，没关系。哎呀，好好好，可以可以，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行，这个确实不行。你低头，刚这鞋子，好、哦，不行了，是快快快，最后，哎，哎，不行，哎，加宽进爵，好，还是四顶哈，对，还是准备60秒，开始，开始。啊、哦，不行！哎，不行！帽像海豚啊！哎，怎么不行？看来中国人都接不住这个帽子。我跟你在洗手。不行，你为什么？左右你的问题，左右你的问题。左右都不分，不行！看来中国人都接不住。啊，不行！可以，这可以，这样可以，可以，快快！啊，不行，不行。你在洗手。不行，左右你好好的，来，真是不行，好好的你。脸，这有脸，这干嘛呀？哎呦，我们这是两个。你们俩都太紧了，太紧了，不行，这一次太紧。这是犯规。我觉得哈，你们严重犯规。我觉得这一次的机会应该给我们红队。啊，来，红队答题。来，答题。第二个选二。选二。面二对不对？是，哎，回答正确。来下一道，跳投，那就是六，六，对不对？排除法吗？六。哎呀，回答正确，6-6。然后我们答对了两道题，所以获胜的是我们红队。乌纱智取不为官，那个乌纱的含义就是他戴的一种便帽。然后后来呢，定为了一种官帽，他把官帽一扔，那就是老百姓了嘛，啊，然后接下来那个是冠冕堂皇，冠冕它本身指的就是属于帝王和诸侯所戴的那个帽子，所以它拥有了地位和威严。那个翘头就是指男子戴冠之前里边戴的那个纱，所以呢就是脱帽着翘头，帽子一脱，那个上边包着那个纱。还在，好的，来，马上进行我们今天的最后一轮投票，谁是我们的优秀学员？来，请投票。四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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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